牛哥说城市，大家好，我牛哥。牛哥今天要来跟大家讲说，JS 的开发工具该怎么选择呢？牛哥自己最常用的是这个，像画面上的这个 VS Code。那现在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段程式码，这个程式码是 HTML 的程式码。那不知道 HTML 怎么写的人，可以直接先上网查一段，复制到这边。好，那我们主要是讲 JS，所以就只强调 JS 的部分。JS 的程式码你可以放在这个10到11行中间，由这个 script 这个 tag 包起来的部分，浏览器看到以后就会帮你执行了。那我们现在请浏览器帮我们做一件事情，请它在 console 这边秀出123。好，那你这样按储存以后，在浏览器这边你就把刚刚那个 HTML 的档案打开，然后你看重新整理，这里就有一个123在这边了。好，那如果你不想下载 VS Code， 你想直接玩玩看 JS 的话也是可以的。你只要在任何一页、任何一个无论是 Chrome 或者其他浏览器上，按下右键，空白的地方按下右键选检查。选完以后呢，选到 Console 这边，好，你可以自由的拖拉到一个你喜欢的 size。好，那你这边就可以打下你自己的程式码，例如我打 console log 哈哈123，它就会印出哈哈123了。那前面2个方式你都不喜欢的话，你还可以再用第3个方式，就是现在比较流行的Code Sandbox 或者是 Code Pen， 这2个你也可以使用。那你可以注册或者是直接用访客模式，都可以进到这个画面。进到这个画面以后，我们再试试看，我们一样打 console 看效果是怎么样。console log 456，可以看到右边就直接跑了2次的456，这是因为在过程中它也会去执行，所以它只要有一点点小小的变动，它就会去执行。这算是我个人觉得最不方便的地方。例如说，你想打45678，就你打在7的时候停太久，它就会先跑1次了。有的时候你都还没有打完，它就一直在跑。对，这是有点不方便的地方，所以你就是看个人喜好去决定要用这3种工具的哪一种进行下面课程的开发工具。那接下来篇章会跟大家讲说怎么去宣告变数，还有变数的种类有哪些。对，那今天课程就到这边啦，大家再见。